羊皮筏子拥有怎样独特的制作技巧，使其流传沿用至今？鄂伦春人的捕鱼船千百年来一直用的独特材料是什么？在江面上劈波斩浪的龙舟是如何制作的呢？留住手艺，记住乡愁，敬请收看本期《乡土手艺》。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乡土》。手艺作为传承人类文明的载体，为我们展现了祖先无穷无尽的智慧。让我们带您去揭开那层神秘的面纱，探寻手艺的本质，了解那些鲜为人知的古老手艺。船是人类重要的水上交通工具，早在石器时期呢就出现过。那到了今天，轮船、游艇已经是屡见不鲜。但是您知道古时候黄河流域的人们使用的是什么样的水上交通工具吗？黑龙江呼玛县的人们用什么材料来造船吗？广西融安的龙舟有什么特别之处？我们还是闲话少说，首先带您去看一看宁夏中卫、大漠与黄河交接的沙坡头，一起去看一看羊皮筏子是如何制作的。女子刀天下的黄河哟，宁夏沙坡头，黄沙与黄河交接之地，腾格里沙漠在这里停止了肆虐的脚步。北岸浩瀚的黄沙，南岸丰茂的水草，引来无数人寻幽探奇。为了一览两岸的奇观，也为了体验一把黄河古老的水运工具羊皮筏子。小时候，这个我们分这个河南、河北，如果我们去这个河北去抓亲戚，还是要通过羊皮筏子，再没有其他的这个过渡工具。这是门技巧活，一般会划船的还不一定会划羊皮筏子。千百年间，人们用它摆渡、运送货物，在没有助力的情况下，羊皮筏子只能顺流而下。到达目的地后，再由筏客肩扛回到上游，拖着百斤的筏子，有时候一走就是十几天。这个平时用羊皮筏子太麻烦，它还有修补呀、保养呀，价值也比较贵。现在呢，只有旅游用。如果旅游再不用呢，70年代它就淘汰了。羊皮筏子体积小而轻，吃水浅，十分适宜在黄河航行。所有的部件都能拆开之后携带。1500多年前，这里的人们就会制作羊皮筏子。对于粗犷的西北汉子来说，制作羊皮筏子是个精细活。无论从选羊的眼光、剥皮的熟练、脱毛的技巧，还是制皮的手艺，其中任何一个环节的微弱失误，都可能导致前功尽弃。做羊皮筏子一般都是3年以上的工，我们当地的这种工山羊，它是山羊，它就是皮质好，它有纤维，绵羊的皮质比较软，是做不了羊皮筏子的。当地人把最后制作完成的羊皮气囊称作魂托，这是羊皮筏子最重要的部件。如今，魂托的制作工艺已经很少有人会做，甚至愿意去做。这样呢，跟普通这样一样。宰了以后，你先是头一个，四个蹄子一个，以后呢，从后面推，用我们这筷子捅一下，吹气，让你是这个皮跟肉叫割裂。一边吹气，一边拍打羊肚子，强制注入的空气让皮肉达到初步分离。开刀不是乱开的，它是有一定的位置的，从这个羊的这个后腿这个毛最长的地方开刀。这它是保留前面两个腿你是充气的，后面两个腿就不保留了。四个口，也就是脖子一个口，皮沟一个口，前面有两个腿充气。魂托制作成功的前提是要剥一张完好无损的皮，所以剥皮是最考验技术的环节。羊身上是否有伤，剥皮力度是否到位，
剥的过程中怎样才能不损坏羊皮，这都需要很长时间去摸索。扒的时候呢，是一手抓着羊皮，一手用拳头，有横劲，这种皮呢要用横劲往下要勒，劲一小你扒不下去，一般就说是力气小的人，这种皮是扒不下去的。杀羊，全过程15分钟内就能完成。新鲜的皮毛必须迅速密封在塑料袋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来处理。经过2天等待，羊皮里的碳水化合物和蛋白质逐渐被细菌以及其他微生物慢慢分解成水和二氧化碳。腐化的程度，老手艺人光靠眼看手摸就能判断准确。气味呢，它就是一般你在看，不论冬季还是夏季，如果在日本岛有臭味，它肯定这个毛孔就松软了，可以就能做了。做红铜呢，最难的地方呢就是拔毛。冬季的时候，气温掌握好呢，这个毛还比较好脱的。特别是夏季，夏季的时候呢，因为你是羊呢是上这个倒毛，长毛拔掉以后，你有这短毛，必须你用这个刀子之类的，必须把毛全部要给它的去光。刀对于这项手艺来说是至关重要的工具。做一张魂托，刀锋利与否，决定是否能更顺畅的走刀。因此，磨刀一定要频繁，时时保持刀刃最锋利的状态。用刀子用的时候，你必须要吹过，吹到最骨的时候，刀你必须要长平，慢慢一下一下的来，不能来回来，那样你就会把皮割破的。此时，鼓胀的羊皮已有雏形，注入大量的食盐水溶液，可以使一些好气性的微生物受到抑制，达到防腐的目的。而香油能堵塞微张的毛孔，筏子在使用时自然晃动里面的盐水和香油，可以延长魂托的使用寿命。它就是新一年旧一年，缝缝补补又一年，也就是3年时间。常见的筏子一般由14个魂托组成，用麻绳将坚硬的木条捆成一个方形的木框子，在横向摆上数根木条，把一只只魂托顺次扎在木条下面，皮筏子就制成了。这是固定羊皮的时候都是有讲究的，不是说是中间是4个大的呀，前后4个呀，换2个大的，它总共有这8个大的，再是一般就是平时的都可以用，它都是有讲究的，才能保持这羊皮筏子平衡。我晓得。坐在筏子上，低头就能看见黄河水从羊皮胎的空当中悠悠穿过。或许我们如今的随波逐流，只是抱着一份游历的心境；也许我们在黄河的波涛中前行，能够惬意无比，倾听大漠与黄河的浪漫与柔情。殊不知，曾经古人演绎过怎样与环境抗争的奇迹。古老的记忆穿越千年，依旧延续着它的价值。哎，时间也长了，那样皮筏子是有感情的，我还是把它平时还是打它做一做，还保留一下，还是看一看，不要让它失传了。羊皮筏子伴随了一代人的劳动和生活，它承担的不仅仅是交通运输的使命，它更是古代劳动人民智慧的结晶。劳动人民啊，利用不同的材料和工艺，赋予了船类工具不同的形态和名字。那刚才说到船，我们除了看到的羊皮筏子，可能还会想到木船、铁皮船，但是您可能想象不到，树皮也能做成船。鄂伦春人的捕鱼船千百年来一直用的独特材料是什么？在江面上劈波斩浪的龙舟是如何制作的呢？稍后请收看《手艺》。鄂伦春人的捕鱼船千百年来一直用的独特材料是什么？在江面上劈波斩浪的龙舟是如何制作的呢？留住手艺，记住乡愁，敬请收看本期《乡土手艺》。白银娜、鄂伦春雨，
一位美丽富饶的地方。他叫葛林才，是白银纳乡的老手艺人。今天他要和侄子孟卫海一起做一条画皮船。大兴安岭地区的画皮船是鄂伦春族用来狩猎捕鱼的工具，诞生于新石器时代，距今已经有10000年左右的时间，被认为是人类造船史上最轻的船只，由白桦树皮和樟子松纯手工制作而成。鄂伦春意为山岭上的人，全国一共有8000多人。上世纪50年代以前，鄂伦春先民在山岭中生活，以狩猎为生。那时的画皮船是鄂伦春人用来打河边猎物的工具。下山定居后，狩猎已经渐渐淡出人们的视野，画皮船逐步转变为捕鱼的工具。每年7月份是葛林才最为忙碌的日子。这时的白桦树刚刚开始发芽，水分充足，树皮和桦木连接不紧密，是剥取桦树皮的最佳时机。桦树皮含有丰富的油脂，柔韧性好，具有极好的防水性能。葛林才选择直径在30厘米以上、树皮光滑、厚度在3毫米左右的白桦树。大兴安岭的冬季长达7个月，白桦树生长缓慢，造就了桦皮的柔韧性和厚度。鄂伦春人对自然崇拜，对自然万物加以保护，在剥取桦皮时非常小心，以免损伤桦树的嫩皮。桦皮剥掉后，明年春天桦树又会长出新的树皮。桦皮船的骨架由材质轻、纹理整齐的樟子松制作而成。做桦皮船必须是新砍伐的樟子松才能制作。湿的樟子松有韧性，便于弯曲。由于大兴安岭地区全面禁止木材商业性砍伐，孟卫海特意向当地林场申请了砍伐一棵樟子松。挑选樟子松需要耐心，全凭老手艺人的经验，需要从树的外观看出木材的纹路走向。葛林才挑选了10几棵树，最终才选定了一棵直径20厘米、纹理细直的樟子松。画皮船的船骨由船帮、顺条、肋条和横撑组成。加工船骨只用到2种简单的工具，斧子和猎刀。鄂伦春人就是人口比较少，像我们本民族东西都挺简单的，没有文字文化保留它也是特别费劲，就是一时半会儿你就靠老人口耳相传就是传下来的。肋条是船体中最重要的一个构件，厚度仅为3毫米。木板条越薄，越不好把握手的力度，太用力了，木板条就会折断。组装画皮船相对比较简单，先组装船身，用木楔子把船帮、画皮压紧，然后用铁钉把两边的船帮固定。在画皮的接头处用具有防水防腐性能的热沥青粘合，顺序安放顺条、肋条，需要留出一定的空隙，这样有利于船体蒸发水分。组装船身是团体合作的过程，需要3人以上把平的船身用力拉成船形。做船头船尾时需要不断调整船头船尾的方向，使船头船尾在一条直线上，这样的船划起来才不会跑偏。
把高处船帮的画皮削掉，至此画皮船制作就完工了。葛林才身体不大好，今年过后就不打算坐船了，他想把手艺传给年轻人。会手工艺的老人是越来越少，如果有这方面的条件的话，我肯定会去学这个本民族工艺，把东西发扬下去，让我们的后代呀、啊，也能像我们小的时候那样知道本民族东西多些，不要让我们在我们这代断代了。做好的画皮船，船长6米，宽65厘米，高20厘米，重约50斤，一个人就能搬着走。经过晒干后不会超过30斤，非常轻便，能使用5年左右的时间。扁平的船型使画皮船在水中很稳，吃水线很浅，载重能达到400斤，能坐2到3个人。流线型的造型能最大限度地减小船体在水中的阻力，顺水速度能达到每小时20公里。伴随着历史的变迁，画皮船在鄂伦春人的渔猎文化中占据了非常重要的位置，传承着一个民族的脉搏，讲述着一个民族和山川河流的沧海桑田。不管是桦树皮制作的捕鱼船，还是羊皮做的筏子，都是用于交通载物劳作的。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这门制作手艺啊，虽然也是船类制作，但是这种船却不同于刚才那两种，它就是龙舟制作。那很多人对于龙舟的了解呢，是源于端午节的赛龙舟。赛龙舟啊，是我国民间传统水上体育娱乐项目，相信大家并不陌生。龙舟的种类呢有很多，那您知道用于专业比赛的中华标准龙舟是怎么做成的吗？下面啊，我们就一起到广西柳州的荣安县来见证一艘龙舟的诞生。每年中秋节前后，广西柳州市荣安县都要举办规模盛大的龙舟赛，全县几十支参赛队伍要在这一天为自己村寨的荣誉而战。制作龙舟并不是一件简单的工作，尤其船头的破水更是龙舟制作的重中之重。每年快临近龙舟赛的2、3个月是尹氏父子最忙的时候。老尹师傅做了40多年龙舟，累计也有好几百只，经验丰富。如今他带着2个儿子一起做。当我们问起做龙舟的第一步是什么的时候，得到的答案完全出乎我们的意料。首先要看他各个运动员的胖瘦程度。坐船还跟裁衣服一样，要先看人的胖瘦。其实这一步非常重要，为了最大限度地追求速度，龙舟的大小要与运动员的身高体重完全匹配，既不能小也不能大，需要去掉一切无效的重量。老尹师傅告诉我们，船底的3块板是整条船的关键，这3块板的宽窄、角度、弯曲的弧度决定着船的速度，尤其是延伸到船头的破水，这个部位是整条船的灵魂所在。破水用的是一整块原木，先砍成3角形，然后在3角形的2边修出弧度。破水部分的修整一般都是由老尹师傅亲自操刀，因为这个部分除了要能劈波斩浪，还有许多别的要求，弧度的把握至关重要。不跑那个角度的，它那个水一飘出来，它就进那个船里头去了。弧度合理的破水应该是什么样呢？它那个水呢，一进去了，它就翻出来了，啊，底下的水它就往下钻进去了。为了达到这样的效果，老尹师傅不停地用脚尺量着，用刨子一点一点地刨出弧度。除了这两个弧面以外，破水前面那个尖角的角度也要非常精确，角度太大，阻力会增加。太尖太锐，浮力又会减小，船头会往下沉。如何恰到好处，两全其美，这些全靠尹师傅几十年的经验。虽说破水是一条龙舟的重中之重，
但无论哪一部分，对整条龙舟来说都意义重大，马虎不得。就拿这隔舱板来说，看上去它是用来分隔船舱，方便运动员划船的。实际上，这一块块的隔舱板就像是一条条纬线，与船底贯穿头尾的木板形成网状结构，对整个龙舟起到了支撑和稳固的作用。俗话说，破船也有三千钉，这句话说明了船钉对一条船的重要性。这个钉子也是特别做的，它不像普通的圆钉，对吧？它这头小，这头大，它越进去越紧，是这样。圆钉它不一样，它进去圆钉进去它还可能会松动。同样是船钉，却有直的，有带钩的，这两种钉又有什么区别呢？这个是隔舱板用的，这个隔舱板专用这个钉子，有钩的，一长一长，你钉进去了，你没有这个钩，它就会散脱出去，这个整个船就会散。破船也有三千钉，那么做这样一条新船需要多少钉子呢？这个一条船在将近40斤，这个一斤估计在50克。比赛用的龙舟只能算小船，就是这样一只小船也要用掉近2000颗钉子。隔舱板被牢牢地固定在船底之后，开始上船帮。船帮是要固定在隔舱板上的。上好一层船帮之后，再把运动员坐的板凳一个个固定，之后再上一层船帮。别小看了这一横一竖交替安装的顺序，龙舟最后形成的结构是不是稳固，秘诀全在这安装顺序上。就连看似简单的钉子也很不简单，首先要在木板上开出槽，只开槽还不行，还要用电钻钻出钉眼儿。你直接打它就会开裂啊，就是这种情况，一定要用钻这个钻子把它再钻一下。现在有电钻了，钻一下很容易，可是以前没有电钻的时候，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以前是那个手拉的这个。看到这么原始的手拉钻，您可别觉得它可以退休了。现在尹氏父子出门干活，偶尔还是会用到它，因为并不是所有干活的地方都有电。一、二、三。经过3-4天的安装，龙舟的主体部分完成了，接下来就是抹腻子补缝。尹师傅说，这个活倒是谁都能干，只要耐心点儿、仔细点儿就没问题。等腻子完全干透之后，要对整个船体进行打磨，尤其是船底与水接触的部分，一定要打磨光滑，才能最大程度地减少阻力。这一步可是个又脏又累的活。最后一道工序就是上漆。上漆既有防水的作用，也有美化船体的作用，尤其破水的部位既要好看又要有气势，所以红色用得最多。等油漆完全干透，这只集合了经验与智慧的龙舟就可以劈波斩浪，为它的主人去争取荣誉了。赛龙舟不仅仅是一种体育娱乐活动，它更体现出了我国传统的集体主义精神。古老的制船技艺到如今已经不多见了，飞速发展的经济呢，使这些船失去了原有的价值，但是它们承载的却是几十代人的生活记忆，从而呢，它们被赋予了更高的人文和历史价值，它的制作技艺也被世代传承。还是那句话，即便是被岁月沧桑了容颜，但是薪火相传的初心却依旧不改。留住手艺，记住乡愁。今天节目呢就到这里了。如果您想了解我们节目的更多内容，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农事网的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以及央视网查询浏览。下期我们不见不散。对于目前市场上号称皇家御用、高贵而神秘的金丝楠，您了解多少呢？想收藏一个金丝楠的物件，您知道里面的陷阱有多少吗？您能确定手中有金丝的木头就是金丝楠吗？就算是金丝楠，有的珍贵如钻石，有的却便宜得像玻璃渣，您能分辨出金丝楠的贵贱吗？下期乡土将抽丝剥茧，为您拨开迷雾，敬请收看揭秘金丝楠。